应采儿因为机灵搞怪的个性和灿烂的笑容圈粉无数，平时与老公陈小春也让广大网友羡慕不已。近日，应采儿在社交网站上晒出与老公陈小春的甜蜜写真，并配文：为什么是第二个太阳？因为第一个太阳在天上。笑称不喜欢正儿八经拍婚纱照，照片中的陈小春身穿黑色西装，应采儿则身穿白色婚纱，两人拍摄了甜蜜的婚纱照，亲密而温馨，很是幸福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